宝贝，咳嗽期间最好不要剧烈运动，不能跳绳哦。一个是跳绳的过程中，他深呼吸容易使咳嗽加重；再一个呢，在孩子咳嗽的时候，他已经感染了病毒或者细菌，体内就免疫系统在和这个斗争。这个时候，你又剧烈的运动，消耗人体的元气，他在抵抗之后削弱了他的力量，对他的痊愈是没有好处的。所以感冒、咳嗽，我们都是要休息。不可以剧烈运动，宝贝啊，听到没？听到了。哎呦！